山寨探案實錄，極度絕望，精神崩潰。彭次輝1963年11月在佛山市南海區有江鎮下北村出世，大哥彭大咪，二哥彭志輝，父親在酒樓做廚師，媽媽是共產黨黨員。彭次輝初中那陣是學校著名的游泳健將，代表廣東省參加全國性比賽。1979年16歲高中畢業，接替父親在酒樓做廚師。1980年內地施行新經濟政策，單位職工可以停薪留職下海經商。彭次輝在家鄉開了一家燒臘店，生意上了軌道之後交給哥哥打理。1981年彭次輝去到深圳打工，月薪500元。1982年彭次輝用積蓄在深圳開了一家烤鴨店，前來光顧香港人不少都是被三來一補的政策吸引，來到內地投資設廠。三來一補政策在1978年實施，三來是來料加工、來樣加工、來件裝配，一補是補償貿易。1984年彭次輝結束烤鴨店，賺到第一桶金之後回到九江鎮，跟港商合作開辦一家服裝廠，專營服裝加工、貼牌生產等等。其後承包一間大型工廠，兩間工廠最多員工一陣達到1200人，客戶包括香港、日本、歐美等品牌，還有著名的跨國公司。1986年彭次輝結婚，1987年大仔出世。1990年彭次輝一家人移民加拿大，服裝廠就交給家姐經營。內地改革開放之後經濟起飛，世界各地水果通過香港運到廣州，每年差不多有20000個貨櫃，廣州建有全球最大的水果批發市場。1996年彭次輝由加拿大回流回香港，在尖沙咀廣東道新港中心開始浩輝集團告和香港有限公司，出任董事局副主席、總經理，經營水果進口業務，領導集團發展物流、貨運等等一條龍服務。1997年彭次輝的女兒出世，在佛山南海區九江鎮下北村大石路17號興建大宅給家人居住。2000年彭次輝的媽媽80歲，她由這一年開始每年都回鄉下跟媽媽賀壽。黃淑芹1966年出世，是加拿大華僑，虔誠基督徒，專做九龍塘又一村豪宅區的生意，是年薪超過100萬的頂尖地產經紀。2001年黃淑芹和德國男子結婚。2003年彭次輝以獨立投資者的身份認購一間上市公司5000萬股新股，結識和娛樂事業有關的生意人，公司舉行周年晚會和春茗等活動那陣都能夠邀請當紅藝人出席表演助興的。彭次輝在香港購買物業，認識黃淑芹，兩個發生不倫關係。2005年1月15日黃淑芹公司34位男同事游泳，在北角麗東酒店一間房間入面殺死22歲的內地女子彭文。游泳和彭文原本是戀人來的，彭文移情別戀拋棄了游泳，彭文其後被身邊拋棄了之後到香港糾纏游泳破鏡重圓。游泳和彭文重修舊好之後，彭文又再出軌，游泳質問那陣受到挑釁殺死彭文。2006年3月13日游泳已受到挑釁，誤殺罪名成立，判監3年。黃淑芹生了個仔，不過丈夫犯個仔的樣子和自己完全不同。黃淑芹承認個仔是彭次輝的骨肉，苦苦哀求之下獲得丈夫諒解。黃淑芹為了同丈夫重歸於好，同丈夫兒子去德國生活。
2005年，黄淑芹斥资1498万买咗九龙塘北架山一号六座高层单位。2006年，黄淑芹生咗个女。2008年5月12日，四川汶川大地震，彭志辉组织公司积极捐款援助，个人名义捐咗20万。2008年8月8日到24日，北京奥运会，浩辉旗下佛山惠通公司成为进口水果唯一指定供应商，有水果大王之称。洪汉义是香港黑帮14K教父级人物，经营娱乐场所、赌场、贩卖毒品，70、80年代赚取过500亿港元。当时流传一句话：前有杜月笙，后有洪汉义。1984年，洪汉义贩毒罪名成立，判刑13年。洪汉义出狱之后，受洗为基督徒。2008年，创立德胜教会，发明德胜活流电治疗法，创办德胜活流电治疗中心，声称是世界首创的治病方法，透过1秒钟30万公里惊人电速，将全身闭塞微丝血管经络打通，加强细胞活跃，多次疗程可变回年轻。2009年，黄淑芹的丈夫因工作关系调回香港，黄淑芹加入了德胜教会，成为德胜加盟商，在上环经营活流电治疗中心。尖沙咀柯士甸道西一号君临天下，2003年入伙，由三座楼高255米、77层的摩天大楼组成，属于西九龙一带尺价最昂贵的豪宅。2009年8月，黄淑芹以2027万买了君临天下一座中层 F 室，给一家人居住。黄淑芹和彭志辉再度出轨，彭志辉的妻子无法忍受，和一子一女移民加拿大，各自在多伦多读大学。2010年1月，彭志辉的妈妈90大寿，彭志辉的兄妹以母亲的名义捐赠50万元，成立慈善基金，用于资助贫困家庭。君临天下77楼一个超豪单位，2004年由港城豁回香港有限公司，以3600几万买入。港城董事包括韩新四太梁安琪，梁安琪一共买了君临天下9个单位，用作放盘和收租。黄淑芹丈夫发现妻子和彭志辉再度有婚外情，提出分手，两人分居，开展办理离婚流程。黄淑芹的丈夫仍然住在君临天下单位。黄淑芹带着一对仔女投靠彭志辉，以月租20万租了君临天下77楼，市值1亿5千万的复式单位，组成关系复杂的一家四口。2011年，彭志辉身家超过100亿，获颁授佛山市第四批荣誉市民。黄淑芹重操故业，和彭志辉以公司名义买了南湾三座低层 A 和 B 室， A 室楼价3286万， B 室楼价3111万。黄淑芹开设10几间活流电治疗中心，在内地和东南亚等地送出发展。为了筹集资金，沽出北架山单位，套现1880万，账面赚了382万。彭志辉是赛马发烧友，成为香港马主，外驱永顺益取澳洲自购马，养在方家拍马房。2010年到2011年马季开始服役。2012年3月7日，彭志辉和黄淑芹去到跑马地马场睇跑马，永顺益首次夺冠，独人赔率4倍。彭志辉开香槟庆祝。2012年4月18日，永顺益喺跑马地胜出第三名。黄淑芹议案南湾单位 A 室贷款1200万。黄淑芹发现彭志辉喺香港仲有女友噶。彭志辉承认有外遇，向黄淑芹发出道歉简讯。2013年1月中，彭志辉投资豪宅楼盘，在广东省阳春市举行动土仪式，请嚟市帝黎耀祥、徐子珊担任嘉宾。彭志辉同新欢出双入对，黄淑芹极度绝望，导致精神崩溃，2个月瘦了近20磅，神情憔悴。
三月，浩輝在洲際酒店舉辦春茗，出席藝人包括謝天華、陳法拉、楊怡、鄧紫峰、陳錦鴻、金剛、田瑞妮等等。彭智輝向到場的立法會議員葉劉淑儀以彭太介紹黃淑芹。三月十七日，彭智輝外面回到君臨天下住所，黃淑芹叫菲蓉帶一對仔女去樓口與公園玩，攞咗混有安眠藥嘅紅酒俾彭智輝飲。彭智輝昏迷之後，遭到黃淑芹狂斬八刀。晏晝一點鐘，黃淑芹滿身鮮血出現喺君臨天下嘅大廳，佢同保安員話：快啲叫救護車！黃淑芹翻住所，打電話俾分居丈夫，同佢咁講：我殺咗人，想自殺。救護員到達君臨天下嗰陣，全力極大撞擊，砰一聲，隨後發現黃淑芹倒喺三樓平台泳池。救護員檢查之後，證實當場死亡。黃淑芹染血嘅 iPhone 4S 手機跌咗落墮樓旁邊嘅花叢入邊。消防員上樓破門入屋，發現彭智輝成身都係血，倒喺客廳近門口鞋架地上邊，身上超過100刀，有如蜂巢，傷口遍及頭、頸、手腳，頸部刀傷幾乎斬甩咗個頭。警屋入邊發現兩把菜刀、一把切肉刀、安眠藥，懷疑彭智輝事前被餵食安眠藥，神志不清的情況之下被襲擊致死。由尖區警區刑事總督察說，案入面沒有打鬥痕跡，現場沒有檢獲遺書。黃淑芹親友和分居丈夫都說，他近日情緒不穩定，警方會循這個方向調查慘劇原因，案件列作兇殺和自殺案，由尖警區重案組跟進。彭智輝和黃淑芹的遺體同被送入葵涌殮房，警方安排驗屍確定死因。四月五日，彭智輝在香港殯儀館撤靈，超過200個商界和社會賢達到場致祭。彭智輝是原配妻子，以未亡人身份攞對仔女的花牌放在靈堂正中間。四月十七日，王建雄入禀高院。2011年6月8日到2012年6月22日四度借錢750萬港幣給彭智輝。2012年7月多次催促還款。2013年1月向彭智輝發出律師信追債。彭智輝沒有還過錢，王建雄追討欠款，每個 1.5% 的利息。彭智輝和黃淑芹雙雙身亡之後，南灣單位三座低層 A 和 B 室斷供，敏潤有限公司入禀追討1380萬的貸款。2014年3月20日，高等法院接納敏潤申請，委任兩個申請黃淑芹遺產承辦書的人作為黃淑芹的遺產代理人。2014年5月17日，南灣 A 室以2700萬賣出，帳面損失700萬。B 室涉及四筆私人貸款，金額2250萬，暫時未能夠放盤。2014年7月29日，黃淑芹持有的君臨天下一座中層 F 室由中誠拍賣開價2160萬競投，最終以2230萬成交，價買入價2027萬，帳面賺了203萬。這次買賣屬於換樓客，需要給雙倍印花稅，涉及的稅款近190萬。68歲姓羅的會計師在中環開設會計師行。2016年9月2日早上10點15分，警方接獲途人報案，話一個穿著睡衣的男人由君臨天下高處墮下，倒在行人路上邊。救援到場，證實姓羅的會計師已經喪生。警方在現場沒有檢獲遺書，懷疑受生活和生意困擾，跳樓輕生。案件無可疑，死因有待否認。